100块钱可以在大丰吃到多少东西？上一条奶爸拍了一条视频呢，将近50万人的围观，对于100块钱在大丰的消费力啊，很感谢。今天奶爸呀再花100块钱带大家看看在大丰到底可以吃到哪些东西。3K 啦，3K 啦！我们玩一个游戏好不好？好的。看图识字。今天呢，我就准备了100块钱。如果说你能把这个字认出来，那剩下来的钱我来补上。那如果说这个字认不出来怎么办？哎，那 OK 啊，我本来还准备花这100块钱的。那这个是读什么？啊，再给你3秒钟。赵。啊，第4声啊，读音发错了也不对啊。看，我给大家来看看，在大丰这么多，到底能吃到哪些东西。他这边有煮好的这个小龙虾，你看看，6毛5啊。都知道现在龙虾价格贵啊，这个是怎样？晚上这边去补习的。按照这个顺序应该排到我也有的啊。这么数，100这个应该是蛮受欢迎的烤榴莲。反正我感觉这个地方排队人最多。满户岭的拉粉这种小吃炸串，还有这个披萨、兔肉、吊龙、烧脑、肥美、牛舌，牛肉的选择性还是蛮多的。毛肚、鸭掌、千层肚、鲨鱼，快，还有黑虎虾，这个是花萝卜、螃蟹，这个应该是青口。你知道有什么东西啊？芭乐啊，它水果里面既有芭乐。菠萝蜜跟草莓，这个东西我们要尝一尝。先卖牛肉，这人多少？这个是1花奶豆腐来一份。朗风粉，感觉像挖那个西瓜一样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1花冰粉。它里面还放什么东西啊？奶盖。哦，上面是2个字健康。哎，我以前老是笑人家吃自助吃不回本，我今天吃自助再吃个方便面。可以呢。孙悟空。孙悟空，不用，给我吓一跳！我说那个大姐夫对我喊了句孙悟空。每个礼拜6都有免费拍照，帮我拍个照。把这个毛肚黄喉尝一尝。其实我觉得在这种店吃这种海螺片很好吃，吃到嘴里面特别的有这种 Q 弹。哎，这个海螺片我喜欢吃，待会儿再去拿一个。你知道这个是什么？猪黄喉，还有牛黄喉。现拌的牛肉啊，这种烫的时间一定不能久，就你烫久了以后肯定老。手牛好呢，已经好了。但是你手牛跟有饼有啊，来2根烧鸟肠。可以的，真可以的。尝尝右边，我还是喜欢吃这种焦焦的。你确定这个消费降级了？它主要是种类多，就你请朋友过来吃饭嘛，100多块钱，反正你能吃到好多东西。矿泉水用的都是胖东来的，你们看看这个黑虎虾的块多小啊，块，真的每个都这么大。小花螺，我以为是大葡萄的呢。它这个水果种类其实很丰富的。那这个我喜欢吃羊角蜜。也不知道现在草莓价格贵不贵？血豆腐。我觉得这个女孩子跟小朋友应该会喜欢吃。把我这个黑虎虾尝尝啊。刚才好多人在那边排队着烤榴莲，爽，就这一个字足够，怪，热量炸弹啊！拿的这几个生蚝不小啊，待会来生吃一下。你们觉得100多块钱在他们家种类到底丰不丰富？绝对能吃过瘾啊！倒出来，倒出来。